零延迟的修音正常一点啊。这里边包含3个插件，一个是这个修音的，或者说是玩电音的，一个是混响，一个是人声的通道条，都是零延迟的。简单的都过一下啊，然后下载的方式在后边。这里也有很多的预制，比如说这个流行的、男的流行的啊、女的流行的啊，你自己去选择。还有变声的，这个是国际标准音拉440，咱不用去管它。这个呢就是咱们这个曲调，这是大调、小调啊，12平均律的这么一个切换啊，这是一个模式的一个选择。这个是修音的一个速度，跟那个 Auto Tune 里边是一样的。越往右呢，它就是听感上越电啊。比如说打开是这样的。Amount 直译过来是数量，可以理解为修饰的范围。比如说我打到0的位置它是没有变化的。你会感觉我的声音发颤，那是下边这个旋钮的作用，这是颤音。当我旋转一点点它这样的一个范围，我拧的越大它这范围越大。别的电音助手我不知道，但是咱们这个电音助手它是可以关联的。比如说我现在放这个英雄泪G 大调的，然后切换一下变成了升 A 了。可以关联我们这个 AI 电音助手去使用的，好简单，也挺好看的。那这个是个混响，低频 Air 是高频，这个混响延续的时长 per delay， 这个是声场，这个相当于 mix 就是一个混合量，这个是 output 总输出。这里边也有很多的这个混响的预制，很简单的。然后这里边是人声的一个通道条，就给了这么一个滤波器低切。Body 就是低频 ，Air 就是高频 ，Saturation 染色加入谐波。这里边呢基次谐波的量比较多一点，这里边有一个压缩，然后这一样是一个混合比。这里边有个 Oversampling 过采样。那别的插件打开这个过采样之后呢，延迟会加大很多。它的 Oversampling 开之后，你会发现只增加了0.1秒，可以忽略不计了。然后这里边也有很多的预制供我们去选择怎么去下载它打开我们这个资源下载器，找到这个一键安装宿主加插件包 Tuned Plugins， 在这里边去把它下载了，一键安装的